瓦楞直板数控切割机通过机械或数控系统精确控制刀片运动轨迹，能够高效完成直线、异形或复杂图案的切割，提升生产效率。材料利用率及产品美观度是瓦楞纸箱、展架、缓冲垫等制品生产的关键设备。瓦楞直板切割机的核心部件包括刀架系统，如铣刀、圆刀或激光切割头、传动系统、控制面板及真空吸附平台。其工作原理主要分为2类：机械式切割，通过伺服电机驱动刀架，结合高强度铣刀或圆刀进行物理切割，适用于中厚直板3到25毫米的直线或简单曲线切割。